他领受那个店长，他明明就是做错了，然后死不承认。如果是过去的话，我们现在就没办法在这边聊天了，他一定在底下已经打起来了，气死我。如果硬要问我的感觉，我反而觉得他是比别人爸爸更好，因为他会讲道理啊。大嫂，周哥有什么缺点？儿子开动没？就你一个人在吃，有周脾气坏。你喜欢周哥哪里？体贴善良。汗颜，汗颜啊，真的是。目前我可以承受，以前我就汗颜。从我老婆身上，我得到很多教训。因为他会有很多让常人无法接受的行为举止，我偶尔还会被他大小声。谢谢。但是慢慢磨，慢慢磨，我后来终于懂了，你想要改变一个人，不如你先改变自己。我就说他是我最棒的老爸。父母其实很难改变，很多时候晚辈就算讲的是对的，长辈也会觉得我是长辈，我干嘛听你的？就在这点上，我甚至不用讲老爸，就会改变真正厉害的一件事情。我那个胸口回来了，稍微闪一下，他要上楼，他看到人就就是他。哎呀，没事吧？大小姐开车真的是没事吧？轮胎了，应该就是轮胎了。你是轮胎压到他那个垫的那个板子伸出来，你没注意到。聪明反被聪明误嘛，到国中就已经走偏差了，但是就是仗着自己聪明，的确还有很多漏洞可以钻，不小心触碰了法网，被送进感化院。那感化院那三年呢，我处境很尴尬。我爸爸曾经是里面的导师，里面的那些老师对我当然是关爱有加，那所谓的关爱有加就是更加严厉，就是一定要替我爸爸好好管教我。那可是年轻人毕竟是年轻人，在里面又认识更多臭味相同的朋友。所以从那里面出来之后，就开始真正接触所谓的黑道。我们常常有时候跟老大出门一趟赌场里，他一赢钱，他一高兴吃红就是五万八万。在我们那个年代，刚好是台湾经济起飞的年代，走黑道这条路就是捷径，钱那么容易赚，那为什么不去赚呢？碰慌啊，吹什么牛？哦，那个时候酒店四大公子，他们在花一两百万，连小姐小手都碰不到，我还不用花那么多钱呢，小姐愿意跟着我跑啊。那时候我们仗的是左边口袋是新台币，右边口袋就是枪啊。碰到像我们这种，他就觉得好奇，产生莫名的好感。那时候自己潜意识的也有想过，要转正，跟朋友一起弄一个废五金的生意。结果后来就被坑了。好，辛苦你们了。OK， 谢谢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没有钱，你讲话就大声不了了。啊，关系什么都没有了，感觉的确了很颓丧。加上那时候又染上吸毒这个坏习惯，所以作风变得比以前更加的暴力。还太小只，那这人介绍只有这一只啊，慢慢处理可不可以呢？哎、欸，你去哪里搞来的？我赶快叫人家先借我。好、哦，要倒了。这是社区的工作，那个树不把它弄掉，哪一天风一吹倒下来伤到人怎么办？
而且很多住户忌讳门前有一棵枯树，不是我分内工作，但是主委副主委有交代，那我就尽量去完成。我电锯借来找住商帮忙砍下来，透过里长找清洁队再走，一毛钱都不用花，最少省一万。他就是在社区跑来跑去，因为他有听我们聊过，我们曾经帮其他住户有处理过类似的问题，给他建议去找里长接到以后，我就来帮他处理。他在他的领域分寸拿捏，这些都很清楚，感觉啊，就是有见过世面。这都是当年累累战痕，这种圆圆像牛痘的，就是自制弹孔。那这个像这个这么丑的，那就是改造手枪的弹孔。所以身上到底有几个弹孔？我也不晓得，不好数，十几个总是有吧。大嫂，你对大哥的枪伤有印象吗？有啊。啊，就会觉得他英雄吗？觉得他没有必要去做这样子的事情。真的。你那时候已经变鬼见愁了，有很长时间我是靠着伸手大将军在过日子，连住的地方都被法院强制驱离。就在搬家的同时，他因为没办法接受这么大的改变，我以为他只是出去走一走，就走失了，不见了。左思右想，我就想出一个最粗暴的方法，就挑一辆不错的车子，你就一头撞上去。他把你撞死了，不管怎么讲，他总要赔个三两百万，那就留给儿子老婆了，当我最后的一点贡献了。那个时候对我来讲，生无可恋，就老天爷是跟我开玩笑。就在冲上去的同时，后面一部烂车子超车过来，我被他撞，这下好了，在三总医院一躺就躺了一年。那一年是我人生最大的一个改变，就是想通了所有以前想不通的事情，然后把毒瘾也戒了。毒品它的这个戒制瘾哦，万以专心啊，手术完这边动不了啊，或许当时我动得了，我可能也忍不住了，剧痛都是需要止痛针的。我没有钱买，痛了挨出来也没有人会觉得奇怪，就是在这样反复的挣扎之中，熬过了大概快一个月吧。把毒品戒掉之后，我本来就是个很聪明的人，想通了才发觉谁也没对不起你，全天下就是你自己对不起你自己，自己恶行恶状，然后去得罪人家，而且做事永远只想到自己，没有想到别人，你活该。走安全，拜拜。嗯，好乖。清醒出来以后，第一件事情是找老婆。那时候儿子还是念高中啊。每个礼拜六、礼拜天，我拄着拐杖带着他，然后带着他的照片到处去贴，到处去找。现在社会有手机啊，有监视器那些，找一个人没有那么难吧？可是实际经历过才发现，真的很难，没有那么简单。难怪会有那种失踪人口海报常常出现。一般人如果不是真心的话，那真的像老爸那时候失踪的话，那可能就算了嘛。可看老爸不信，连续两年这样找，真的不是嘴上说说而已，还拄着拐杖呢。那嫂周哥真的有改吗？有，他脾气有好很多。不会对老爸发脾气，绝对外面人发脾气。他们不再吵架啊，对，这绝对是最幸福的一个改变。找到真的已经枯瘦如柴了，唯一给我的一个决定就是我要负责。他好好一个年轻漂亮女孩子，从你当枪击要犯的时候就跟在你身边，然后一路走下来，儿子也替你生了，从那么风光摔下来，现在变成干保全，后半辈子活的都是为了他。我能为他们多做一点就多做一点，平安健康快乐就好了，回家多看老婆的笑容我就很开心了。在现阶段来讲，我对他就是无尽的爱心跟耐心，什么时候顺着他嘛。这个真的是什么，最起码这个工作是安定的，少花一点多赚一点，替他存一点养老金。对我现在来讲哦，一切的生活用品只要堪用就可以了。有一天突然发觉了，有鞋子可以捡，看到鞋底还不错的，
能够修复又能穿的，那就很开心。从刚开始上班，哎呀，还要靠师兄从慈济那边拨这个生活补助款，到现在不用了，啊，这也是慢慢的改变了，也是进步啊。喂，报告诸位，那个是要放到布告栏里的吗？刚来当保全的时候，心里还是很彷徨，而且还有很多不甘。可是又因为那个老婆那个重担压在脖子上，自己立下了这个誓言，硬着头皮做。前两三年也是有跟住户有争执过，脾气不好，但我绝对讲道理，啊，但是因为我的工作态度从来不迟到，从来不早退，而且有事情找到我，只要做得到，我都立刻帮忙，啊，从来没有说过一个 no 字。我母亲年纪很大了，当她知道说是我母亲那边有快递的时候，她就会主动搬到楼上去，啊，然后再发一个 line 跟我说，哎，有东西在门口了。这个也不是我们要求的，是她会判断这个住户的状况。哦，他主动去提供这样的协助，感觉这个社区没有他就会没有安全感。他已经好像在我们生活中就像家人一样，哎，能屈能伸算是一个很好的个性。有的人就没办法曾经沧海，他不能处在一个平凡的职位，但他可以。黑道是不好的，但是你在这之前先认知到的是老爸是黑道，但是老爸这个点更大，那你就不会讨厌他，因为你喜欢是老爸这部分。